为免发生要修车的遗憾，你可以在原地没有发动的车辆上练习这件事。退档补油的动作，最主要的一个动作就是要先回油。现在是补油对不对？所以要先回油。回油的过程中，是不是要退档了？拉离合器的同时退档，退档的同时补一下油，好，这时候离合器就可以关掉了。那动作快一点的话，其实会像这样：先回油，然后退档。